现在还在那边吗？对。好，我现在又过去了。他叫阿正，是一名救护车司机。不过他救援的对象不是人类，而是受伤的流浪动物。这是一只被捕兽夹夹伤的流浪狗。由于受伤的动物警觉性高，不易靠近，救护人员只好使用麻醉枪先将它麻醉。这样的举动引起了其他流浪狗的戒心，使得救援难度顿时提升许多。应该是这个放里面，然后它从这边爬过去可以嘛，对不对？出来比较高啊，出来那管嘛，放里面出来那管需要梯子。报案者和救护人员连忙借来梯子架好，才得以进入这块被锁住的高铁使用地。幸好这群流浪狗没有太大的攻击性，见到救护人员靠近后，也只是在原地继续吠叫。捕兽夹被及时取下，避免了一条生命被截肢甚至死亡的可能。这里以前没有发现过捕兽夹吗？没有，从来没有。所以我不晓得会不会是在那一边，因为那边是私人的地。你看这么多年了，我从来没听过哎。所以我不晓得怎么会有这种东西。我每次在脸书上看到这个，我都觉得好痛哦。他这个是被捕兽夹夹到烂掉的，是被捕兽夹夹伤，这只流浪狗就没这么幸运了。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它的伤口早已溃烂多时，前脚骨头也已经被夹断。就算挨过了每日鲜皮换药的痛苦，也注定了终身跛脚的命运。救护车除了救援受伤的流浪动物之外，有时候也会帮忙民众将生病的猫狗协助送医。这情形看到那个断腿狗，然后它肉还留着，然后在那边动。然后那时候我刚好去英哥买那个很有名的十元包子，然后看到觉得好可怜，我就包子喂完了以后呢，我就打电话给猫狗119，但是那时候。本身也是爱猫人士的阿正，若是遇到一般人不敢处理的流浪动物尸体，就算心中充满不舍，还是敬业的将它包裹起来带回总部集体火化，因为对救护人员来说，这就是他们工作的一部分。这些都是救援时候被抓到的。对对。即使是为了要完成任务而在手上留下了大大小小的伤疤，阿正想要帮助流浪动物的心情却不曾因此动摇。为了避免狗的吠叫声吵到附近住户，叫声会的创办人刻意选在工厂的旁边当作据点，外观就如同一般的住宅，但是光英哥总部就足足安置了131只流浪猫狗。协会的一楼是狗区，安置着早期救援回来的流浪狗。每一只狗都有一段故事，有些是被民众弃养在协会门口，有些是从非法养殖场里救出来的。更多的还是接获民众报案后救援回来。这些猫狗大部分是被人恶意虐待，或是刚被主人遗弃，还不大会过马路就遭到汽车撞伤的家犬。外观比较可爱的往往能够顺利的送养出去，但这些不可爱的狗儿们只能在协会里面度过他们的下半辈子。
有许多志愿来帮忙的爱心人士，像是这位在动保界俗称懒妈妈的洪女士就是其中之一。真正进到造生会最主要是说，因为我从认识了有一些网友，那后来跟那个朋友就在林口那边帮忙一个狗场，那可能因为狗场就是负责的人就是可能经营不善，那人也跑了，那就留下了大概七八十只的狗，那也我一个人也没办法去支出那么多的什么饲料啦、护啦什么的，那所以在当时我就打给造生会，那说啊，因为负责人跑了，我联络不到，那我是问说造生会这边是不是能可以先帮忙啊？因为当时七八十只没半包饲料可以吃，啊，我几乎也好几个月没拿过薪水，所以我就那时候就请造生会介入帮忙这样子。为了感激造生会的帮忙，懒妈妈有空就来协会里照顾这些猫狗。最后干脆在协会住了下来，把猫狗当作自己的小孩，这一照顾转眼就是6年。花枝，协会的2楼是猫区，同样的，这里安置着许多救援回来的流浪猫，其中不乏受虐、断腿以及声带遭到人类割除的猫咪。其实像这个猫，一般，除非说你真的是从出生哦就在外面，流浪的嘛，那要不然一般这个猫为什么会在外面流浪，一定是人丢出来的嘛。这些有的都已经看很久了啦，啊，有的是眼睛看不见的啦，或是三只脚的啦，这样子啊，就是脚有点不方便的，所以它就很懒得走动。车祸的，所以是回来截肢。对，因为就回来的时候它脚是烂掉，就回来的时候脚是烂的。这只也是啊，也是全盲的。对啊，这只猫原本是只家猫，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它的双眼被主人残忍的给挖掉了。全盲的它，只要听到一丁点声响，就会立刻躲到笼子的角落发抖。经过志工长久的照顾，才渐渐消除对人类的恐惧，变得愿意靠近人类。水碗我们也都是要每天换啊，那大概一天会巡个2-3次，看他们水还够不够这样子。你看我们一个月多少，算起来一天做至少13-14个小时，一个小时大概5-60块，
你看谁坐得下去。志工每天早上八点固定喂食清理，日复一日看似简单的工作，其实需要极大的耐心和爱心，薪水却和付出不成正比。一般人若对猫狗没有一定的喜爱是做不到的。志工阿红就特别照顾这只叫做小南的柴犬。救援当天下着大雨，小南在桥下显得奄奄一息。送到动物医院检查后，发现小南不但患有皮肤病，他的泌尿系统也出了问题，常常不由自主的拉肚子，也无法控制排尿。协会中还有许多这样的猫狗，在他们的背后是一次又一次层出不穷的虐待案件。光照社会的动物救援专线，平均每天就会接到2到3起的报案电话。好不容易送养了一批出去，却又马上救援了另一批回来。就现实面来说，没有钱要怎么养活这么庞大数量的猫狗呢？照顾这群流浪动物，除了伙食费，最大的支出其实在于医疗花费，定期的打针、回诊、吃药以及结扎，让协会的财务相当吃紧。于是每天，这群志工在街头募款以及义卖民众捐赠的物资，从白天到晚上，一年365天没有一天敢休息，因为他们知道，只要今天再多努力一点点，就能让协会的猫狗们过得比昨天更好一点。这边的话是早上就过了。要早上10点前就要进来，因为10点后车子就不能进来，要到晚上6点才能车子才能出去。因为这边有管制，有管制。准备，准备哦，所以这都叫错，把两个叫错了。所以我们是骑摩托车救援，那时候就是一个人骑在前面，然后脚抓一只狗，后面再坐了一个人，再抱着一只狗，
然后每次我都要戴口罩，不然不戴会被咬。赵春慧应该是在94年的时候，那时候我还在做保全的时候，那时候常常看电视，看22动物频道，那时候感觉到动物算是很幸福，很有尊严。那时候因为那时候动物频道都有什么动物警察啊、配枪啊，就这样。那我每次看到骑摩托车看到马路上狗都很轻松啊，这边晒日光浴啊，觉得很好。就后来有一天我自己去救狗的时候，才发现台湾的跟我所看到的动物频道是差很多的，因为台湾没有动物警察，第二个台湾也没有所谓的24小时救护的机构，无论是公家民间都没有。那时候只有三个单位可以求救，就是警察、消防队、清洁队。警察的部分他会跟你讲说，都是我们是抓坏人的，他们没有抓狗的。清洁队他们收垃圾的，在弄。然后消防队他们救火救灾的，不错。变成说没有个单位，然后最后不管你找哪个单位去，他最后都要进到12夜去安乐死。无论他多辛苦把这只狗救到，但他最后按照公家流程，他就是回到收容所待12夜，然后安乐死。在台湾没有专门的动物警察，过去动物救援的工作一般是由消防单位承办。每年全台动物救援的数量平均高达10000多件。这些年，民间的动保团体走上街头抗议，为流浪动物争取他们的动物权。从民国104年起，消防局宣布不再帮助民众拯救猫狗，将责任移转到动保处和民间动保团体。同年也修法通过了领安乐死的政策，终结12夜剧情。这无疑是动物权革命的一个重大里程碑。但事实上，动物的权利范围虽然增加了，动保处接获通报的虐待案件却没有因此大幅减少。是推测造成台湾猫狗虐待事件频传的原因，除了对动物生命的尊重有待加强之外，最重要的还是动保法对虐待弃养动物的刑责过轻。另外，资源分配不足也是一项很大的因素。以赵社会这种较大规模的动保团体来说，每年却只有能力负担1000件左右的救援案件。但这些问题光靠这群志工是没有办法解决的，而流浪动物的悲歌还是天天在你我生活周遭重复上演。